5月13号，世界法轮大法日即将到来之际，周六上午，纽约的部分法轮功学员在法拉盛举行了庆祝活动。来看记者报道。春光明媚，纽约法轮功学员身穿整齐的服装，手举一面面色彩亮丽的彩旗，包括恭祝师尊华诞及世界法轮大法日、法轮大法好、真善人好等，共同庆祝法轮大法红传29周年。以及法轮功创始人李洪志先生的70岁华诞。我们祝贺世界法轮大法日，愿法轮大法的光辉能够照亮世界的每一个阴暗的角落，为世界带来美好与和平。同时，我们祝福所有的人们都能够拥抱真善人。参与活动的法轮功学员来自不同族裔、社会阶层，他们同修一部大法。一些法轮功学员向记者分享，修炼后身心发生了神奇变化。那个嗓子那个化脓啊，就是几乎不断，并且胃也不好，还有妇科病。得法以后，这些全没了，全好了，再也没有那种痛苦了，所以非常心里当然非常高兴，很感谢师父。我就用我在大法中理解的这一些当父母的这一些状态来去告诉孩子，没想到他接受得非常非常的快，这小事上他就自己就去约束自己了，如何的把自己的这种喜欢的东西分享给小朋友和同学。在遇到一些生活还有工作学习上的挑战的时候呢，我就是变得很积极的面对一些问题，然后不会像以前一样的消极的去对待。在每年的5月13号世界法轮大法日到来之际，法轮功学员还向法轮功创始人李洪志先生表达了节日祝福。我很感谢师父把大法传给世人，同时我想祝福师父生日快乐，并在此我代表北京大法弟子恭祝师尊生日快乐。能来到这里我非常的高兴，我在这里恭祝师父生日快乐。恭祝师父生日快乐，法轮大法好，真善人好。恭祝师父生日快乐，法轮大法好，真善人好。新唐人记者柯丁婷、韩瑞、宋哲，纽约报道。